大家好，我是涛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手撕饼的做法，有技巧，无难度，外酥里软，好看又好吃。下面我们一起开始吧。盆中倒入400克普通面粉，加入4克盐增加精度，放入2克小苏打。我们分次倒入240到280毫升的温水，搅拌成絮状。和这个面团水分要多一点，具体水量大家要根据自己面粉的吸水性来添加。下手揉成面团，刚开始揉是比较粘手，大约揉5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揉好后是很软的状态，盖上醒面10分钟，再次把面揉光滑。表面抹油锁住水分，盖好醒面40分钟。碗中倒入20克面粉，加入2克盐，倒入50毫升热油，调成稀油酥，像这样就可以，放一旁备用。醒好的面团特别软，可以看到延展性也非常好。案板上抹油，取出面团放到案板上整理好，分隔成两份，另一份记得要盖好，防止吹干。取一份面团轻轻拉长，再擀成方形大面片，淋上油酥，刮均匀，再撒上葱花，然后像我这样对折回来，把里面的空气按压出去，接着用刀切成面条状，记得两头不要切断。我们表面再刷一层油，这样分层效果会更好。再借助刮板刀把面条卷起来，提起两头，将面条拉细拉长，再盘起来，盘得松一些，收尾处按平，将饼胚坐到上面，先盖好保鲜膜，让它松弛5分钟，然后再将饼胚均匀地按扁。再根据自己家锅的大小擀成大圆饼，电饼铛提前开火预热刷油，利用擀面杖提起面饼，放入锅中，表面刷一层油锁住水分，盖上盖儿焖一会儿，烙至饼鼓起翻面，另一面再焖半分钟左右，饼就熟了。可以看到特别的软，用铲子打一打，层次就出来了。出锅，我们的手撕饼就做好了，层次分明，可以一条一条撕着吃，柔软又劲道，特别的好吃，放凉也不硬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，有时间试试。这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点赞加收藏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